也真是个开关师傅，机油放下来就这么一点点，说出来人家都不相信，你看到吧？哎，来摇，你看，再摇，再摇，好，技术好得很。这个说明轮胎下面坏掉了，叫你老爸赶紧修。像这种没办法的，你给它弄掉，能过得去就算了吧。反正这个给你弄好，定位做一下。你要换车的话，你就换丰田好了。下次你对开车，我觉得你又没什么要求的。你要是开的德系车、美系车，发动机老早给你拉掉了。像这样子开，我20多年来也是第一次碰到，说出来人家都不相信。你也幸亏在边上看的，对吧？现在呢，简单一点，方向球头左右给它换掉就好了，做个4轮定位，然后这次就换个油。